好好的。嗯，哟，看，大哥就是大哥啊。老麦，我说过我会救你，我绝不食言。今天是你最后一次机会，除此之外再无其他。拿着。大哥，周专家，谢谢你。我得谢谢你，老麦。来，石头，我不像你一样是个大英雄，每一次都能把我从爹那儿救出来，我没那个本事。我现在唯一能做的，就是陪我最爱的人一起去死。你说什么？你别干傻事儿，你听我的，要活着，活下去，听见没？石头，我怕我下辈子找你找得太辛苦了，怕你又不要我。又不娶我了，所以我得缠着你。我告诉你，你别干傻事儿，别干傻事儿。石头，你让我把话说完，我得缠着你啊，缠着你一起去下辈子。要是以前有一点点喜欢我，我今天求你个事儿，你找一个坟，把我跟赵光可埋在一块儿，我谢谢你。罗梅，想埋一块儿，门都没有。赵光可死了，我把他的肉切下来一块一块喂狗。我把他的骨头砸碎了扔海里。至于你，我给你远远的埋了，我给你修一座孤坟，我让你变个野鬼。想死是吧？枪举起来，举起来。放下！没事，放下！干净，找他干净！放下！我眼睛不眨一下！干净，放下！干净！干净！女狗匪，杀呀杀！干净，马上就行，干净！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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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
哥。二狗，干嘛来了？我来送送我大哥。你他娘的，5000块大洋就把你大哥出卖了，还有脸来？你们师长，行好，你让我们俩过去吧。让他们上来。大哥，大哥，别把二狗忘了，我二狗下辈子还给你当兄弟。二狗，你记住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兄弟，不要哭，不要让这些王八蛋看笑话，别哭。当家的，你永远都是俺的当家的。呀，哭什么哭啊？别哭，多大的事儿啊！杀头不过风吹豹，30年后脑子照样是条好汉。别哭，把眼泪憋回去。罗妹，俺把他交给你了。怎么不走啊，大哥？我还有点事情要去办。不，胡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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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Thank you.
小虎子，是你啊！我真没想到我让你小子给玩了。行，替你老大来送死了。嗯，赵光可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早已说你就是个孩子。虎子，你就算有九条命，能救他九回吗？其实啊，在人队的时候真的挺喜欢你的。你长不大，还是个孩子，所以我不舍得杀你。虎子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就冲咱们这个情谊，我今天放你走，不让你活。但是赵光客他跑不了。手真枪，招真枪也是你叫的。安全出城，他已经化妆成你去应征集强了。